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，放飞东哥。今天我跟东嫂又出来找好吃的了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清迈大学附近吧。来这里我就感受到了年轻的气息。今天我们要去吃一家米其林推荐的餐厅，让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我们到了，就是这一家，叫 Enter。奥耶，是这么读吗？我也不确定啊。2023年米其林指南精选，2021年是按米其林推荐。他们家从10点开到7点，就这么一家。哎呦，还好没有人，我还以为要排队了。好。好了，我们看一下这边的菜单啊。这个是好像是第1号推荐的菜，是一个 omelette， 但是叫主厨 omelette， 下面是那个泰式鸡蛋，下面好像有些肉啊、肉末什么的。然后这家餐厅是一家传统的泰式餐厅啊。还有你看这有软壳蟹，对吧？软壳蟹和那个叫大蒜炸的，大蒜一起炸的。然后这个是咖喱软壳蟹，但是我跟东嫂2个人感觉有点吃不下那么多，可以下次再来试一下。然后我们点的是一个这个，然后我点了一份饭，就是这个叫咖喱鱿鱼饭。东嫂点了一个这个粉丝拌海鲜，对 glass noodle。 要不要点个汤？吃不掉，冬阴功汤，或者是点个什么？吃不了。然后当我们点完餐了以后，服务员又拿了一个迷你小菜单，这里上面都是主食啊，这就是传统的泰式面，对吧？这种龟条，还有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各种各样色拉拌的色拉，这有点像玉米片，上面放了一些碎肉。饮料，反正菜单内容不多吧，全部加在一起52个，这份菜单上面。先试试他们家的味道，然后到他们家了，你需要自己写菜单。不过泰国这边很多都是你把编号写上去，然后旁边写英文就 OK 了。今天我们来的早，好像人不算太多。看一下，大概的环境就是这样的。我现在感觉快饿死了。前面我们进来的时候，工作人员跟我们说要半个小时，但是我环顾了一下四周，也没有坐满，也没有等位，对吧？我想着估计工作人员是往长的时间说，但是现在我们已经等了25分钟了，完全看不到上菜的迹象。好，就在我刚刚吐槽完，饿死了。我这个终于上了啊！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咖喱鱿鱼饭，但是我觉得最经典的，我最喜欢的是什么？因为它里面还有蛋。对，东嫂说对了，懂我。它里面有那个蛋，我就觉得很滑，就有点像吃港式那种滑蛋，而且它这个虾仁滑蛋一样。对，很嫩吧？好啦，我先不说了，我要吃起来了，再不吃要被东嫂吃掉了。刚想吃啊，另外一个菜又上了，看这个 omelette 煎蛋，上面有那个猪肉，这个叫什么？自由煮猪油渣，对吧？还有蛋白，蛋黄，感觉也不错，试一下。我知道了，它为什么那么慢？
它可能一桌一桌做的，对吧？它要不就不上，要上就一起上。就现在做我们这桌这道菜。哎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可以啊，感觉蛮下饭的，稍微有点咸，上面的那个 top 皮有点咸，但是如果是配饭吃的话很好。我觉得它那个软壳蟹的那个，这个很好吃那个菜应该也很好吃。对，我觉得看着挺好吃的，这个蛮好吃的。这鱿鱼很嫩，非常的嫩，蛋也很滑。这个是我在泰国饭当中比较喜欢的一种。去其他饭店我也会，一般情况下也会点个咖喱海鲜或者咖喱鱿鱼，然后拌着饭吃，很下饭的。但是它这个蛋，这个咖喱这个调的特别好。再试一下这个菜啊。哦，我知道为什么那么咸了，这上面的蛋白是咸蛋的，哎对，看咸蛋黄，所以这个有点咸。这要配饭的，一定要送饭。好，东嫂的 glass noodle 上了，试一下。跟那个里面有什么？鱿鱼、虾、粉丝、火腿肠，拌一下吧，试试味道，看看辣不辣。感觉有点辣的样子。感觉有点辣的样子，还有肉末呢。先尝尝。是热的，我以为是凉的嘞。这粉丝怎么样？好吃吧？这就是有点辣，跟他说是微辣的那个。没有说过辣不辣。东嫂再把里面的辣椒全部挑出来。在这边吃东西啊，还是要说一下，平时跟别人说一下，比如说微辣或者不要辣。一般东嫂去买宋当啊，或者这种那种沙拉吃，他都是说不要辣的。尽管这么说，还是会有点辣的。对，锅本来就沾着辣味，就跟你去四川吃饭一样，那个锅几年下来自带辣味。好啦，吃完了，我们去买单了。他们厨房一共430泰铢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已经吃完了，总结一下这家店，感觉怎么样？非常值得推荐。味道我们觉得还是不错的，OK 的。但是因为我们这次点的东西不算多吧，因为只有2个人，下次我们还会来吃一下它别的东西。对，比如说那个软壳蟹。对，软壳蟹下次会来尝试一下。所以总的来说这家店还不错，对吧？对，值得试一试。值得试一试。环境一般，不是吃环境的，我觉得这家店还是吃味道的，好吧？但是很干净啊。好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